这是开始装修的第一天，也是噩梦开始的第一天。早上我遛完狗，我先是呢把我爸送去打针，然后呢我顺便上旧货市场逛了一圈。这玩意儿吧，我不是心甘情愿来的，但是呢他给我留那个门宽度和高度实在是太为难人了。走遍了市区大部分的建材市场，我就想来旧货市场碰碰运气，结果一无所获。现在去货站呢取另外的2个门，这门都到了15、16天了，今天呢终于去取了。我给完运费钱，我们就准备出发了，去新房子那边闯荡闯荡。半个多小时后，我终于到了我新盖的房子。我这一看呢，脑瓜子嗡嗡的呀，这不是把所有的东西都卸桥上了吗？因为呢那个大挂车误这了，正好呢卡在桥中间。我妈呢怕瓷砖在桥上丢了，在车里睡了一宿，第2天早上才把车拖出去。因为车出不来了，就在那左雇佣右雇佣的，最终呢就把我新买的大门撞成这样了，满身的划痕。虽然呢我在旧货市场没买着门，但是我可以网上定做呀。就比如说我定做了这俩神奇的门，按的时候啊真是让我闹心死了。这门刚拿下来撕了包装，师傅就说了，你这个门高了，你这个门按完之后没有门槛的，打开门直接就能看到地砖。当时我真的老闹心了，大门给我整成那样。现在这个门呢尺寸又告诉我错了，我真是不知道啊，为什么我安个门这么费劲呢？最终呢我妥协了，没有门槛子就没有门槛子吧，要不你说能咋整？门是定做的也退不了，人家是按照你的尺寸做的。而最终呢只是因为包工头没有经验，他没有算地热和瓷砖的高度，这就导致了这个房子只要是不扒，我家的门就是没有门槛的。现在呢开始按这个锁了，我真是想不明白呀，是我雇这个安锁师傅不行呢，还是他这个门本身就有问题？反正呢整到最后这个门锁是没安上啊。看着这个大哥呀反反复复的拧螺丝也按不上，我一寻思赶紧拉倒吧，别按不上再给我整坏了。现在呢到瓷砖专场了，这不是因为瓷砖在桥上了吗？我雇了2个人往屋里拿瓷砖，你觉得就是普普通通的出点力就行了？你要分清哪个屋用哪个地砖，大小型号都不一样，真就是不怕你放错屋，主要是怕呀镶砖的人再给你镶错了。然而呢这玩意儿镶个地砖它也不容易啊，先要呢把地砖泡一泡，然后用了这个高级的仪器，我是真不知道它叫啥啊，反正是它能发射出来绿色的光，照的还挺远的呢。我这上里屋一看，这小瞧了这个东西啊，人家是2边都可以发光，它这一发光整的像 C4 炸药似的。这才是装修的第1天，我早上4点半出发的，到下午4点一直没闲着。装修的累不只是体力上的，主要是心也跟着累。人生怎么过才能更有意义？我觉得让自己快乐才是最有意义的事情。你给我介绍一下你这几个狗呗。大白猴子猴子阿泰还有大猴大白江大叔职业退休爱好养狗、自驾游、修电动车。养了多少年了？这个都4、5、6，都快7岁了。这个是快5岁了，快6岁了，快7岁了。最远去过哪里？最远三亚呗。上三亚。那最北就是漠河了。上漠河。这狗跟你享了福，哪都去过。好天开这个，这是敞篷的。对。完了。小敞篷挺好，这玩意儿跑不快哈，要跑快了，这是自动刮飞了。啊，刚才我看你发了。挺有意思。4辆车各有所长。首先呢，出厂呢就是这个敞篷跑车了。由于这个车的本身的原因呢，它只能在小区里转一转，它也跑不了太快，它更上不了道。这个小红车呢，是大爷在市区内专门拉3只狗狗的车。小白车呢，是大爷拉老伴和狗狗的车。这辆小轿车呢，是大爷出门自驾游的车。你最喜欢大爷的那一辆车？当我第一次看见这个大哥的时候，我深深的被他的气质和造型所迷住了。刘哥职业老板爱好军迷狗狗。太帅了，我的这车！你这个车，咱这块反正可能是未来也要禁养了。你就整个像整个杜宾啥的，大哥配上你这造型，太帅了。但是啊，没养好，一直在山庄里扔着。啊，什么狗？杜高，那不行，那狗出来太厉害了。
刘哥呢一直有个想法，就是让狗坐在摩托车的副驾驶，然后带着狗出去玩。行，来上车坐上来，看看。对，你也拍张照片来，正好我们这狗长得还行。上去，这样，no， 哎 no， 我不行，对，哎，时间长了，它就能蹲到座上。对，20分钟后，哎好，再来一个，小孩呢？坐，不行，不好使。嘿。和我的那个老的想法就是，脚两匹马，骑着马，遛着狗。骑马遛着狗。对，那年轻的时候玩越野什么的，对，到岁数大了，脚两匹马，过点田园生活哈，挺好。那你呢？对于未来，你想过怎样的生活？请留言和我分享吧。今天呢，我的外国朋友告诉我，他知道一个新地方，特别适合夏天遛狗。没想到啊，发生了一点小误会。全国各地找美食这位吗？他是？对。一会儿咱俩磕头啊。What are you doing? Dance off, bro. Me and you. 我只知道呢，我这位外国哥哥是大学老师，长得像银河护卫队里的主演。什么时候成美食主播了？暗号。太好了，行，可以。他就唱各地找美食那个。对，你这就像。好。我呢为自己解释一下，这两位大哥过来呢，就说他是全国各地找美食的。我这一看人这么多，也不能举大哥面子呀，我就答应了。我这个外国朋友人家吃素啊，怎么可能是美食主播呢？删除的打脸日记。我这不寻思闻一闻就能好吗？闻一闻它确实好了，但是过了一会儿呢，它又不好了。善厨好像不适合交朋友啊。善厨怎么交朋友呢？咱们怎么交朋友？你这样扔它就能接着，这么扔。对，看你看见啊，扔的。哎，完了，扔。哎，完了。善厨呢，刚和猫猫的主人友好完，当猫猫走过来的时候，就开始咬猫猫。哎，你怎么回事？你那好朋友吗？烦死了！哦，给你这好吃的来，猫猫，给点面子。猫猫一点面子也不给呀。当猫猫转身的那一刻，善厨跳了起来，抢走了我手中的食物。他有那么饿吗？他喜欢谁？他很喜欢谁？他学那个小猪佩奇哈。此时呢，我们正在讨论外格哥哥家的孩子是如何玩水的，而此时的删除仿佛听懂了。喂，哎呦我，你现在今天你是真实哈，你让我开了眼界了你，隐藏这么长时间啊！哎，现在老实多了，刚才就是刚才是兴奋了，拽不住啊刚才。然而呢，刚说完，善厨就带着小哈跑起来了。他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他为什么要一次次的打我的脸？下次还能带善厨出来玩吗？向两位大哥道歉，对不起。这不是我前天过生日了吗？然后呢，做了挺多好吃的。在我们吃饭的时候呢，几只狗子表现得异常兴奋，都想混点好吃的。尤其是元宝和善厨，他俩就差上桌跟我们一起吃饭了。然而呢，哈士奇却异常的镇定。半夜的时候呢，善厨强制性的给我叫醒了，当时我也没有领会精神呢，我还以为是他找我陪他出来睡觉呢。早上起来呢，哈士奇就吐了，然后还拉稀。哎，再等一会儿，哈士奇就变成这样式的了，就好像在这儿哭似的，这怎么还给整伤心了呢？于是我们就前往了宠物医院。看看小花，抓来了，抓一个。来到宠物医院的第一步是量体温，我这一看量体温的方法挺特别呀，为了毛孔能夹住，只要是再出来夹不住了。在等待小哈体温结果的时候，我和这个大姨聊了几句。在手术地方哈，
那是谁养的狗？我养的。啊，那个人那是你孩子。我刚过来看老难受了。1000块钱手术费，在我们这个小城市，月平均工资3000块钱左右，可以说是拿出来了少半个月的工资。大姨自己也说，这个狗啊，连500块钱都不值，但是呀，有感情了，都养了11年了，不管花多少钱，都要把它治好。这个狗呢，脖子上长了个瘤，最开始大姨说呢是每天要敷，但是呢越长越大，越长越大，这不没有办法了吗？只能来手术。这才是行啊。小哈的体温正常，宠物医生又给他检查了检查，开了2包药，就让我们回家了。回家之后的小哈可不简单了，好像是脱胎换骨了一般，变得异常的活跃。到家之后呢，善厨已经睡觉了，哈奇呢就在这不断的撩他，但是善厨特别的有定力，就是不搭理哈士奇。最终哈奇无功而返，选择了另一条不要脸的道路。这家伙趁着我不注意，就把我曾经用来健身的东西咬坏了。这不是阻止我减肥吗？于是我马上制止了他，而且呢拿这个东西给盖住了。但是过了一会儿，你钱包干的他就不是狗事了。哈奇一看我出来呢，人家马上就跑了。这钱包呢好像是没看着我，还在这一直咬，这给我气的呀！干啥呀？说我猴是吧？吓我哥，不要脸！这我在外面教训钱包呢，进屋之后发现哈奇又干了一件大事儿。他把我妈养育了多年的花整坏了，后来的我们只能乖乖学习插花。我亲爱的父亲回来后，我把哈奇的罪行全部都告诉了他，然后我的父亲只是详细问了一下哈奇的病情，根本就没有提哈奇拆家的事情。经过我多方面的侦查和分析，最终确定呢，哈奇是偷吃了这个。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菜吗？